我们一起完成一件大事，请不要忘了我。 时值东汉末年，朝廷内部争权夺利，导致天下大乱。恰逢天地异变，饥荒频发，使得百姓的生活苦不堪言。此时，一个名叫张角的男人横空出世，他在冀州创建太平道，以此拯救世人。顷刻之间，便掌握了民心。 中平元年，张角率领太平道举兵起义，反抗朝廷。头戴黄巾的黄巾军在各地同时揭竿而起，这便是后世口中的黄巾起义。朝廷虽然火速派兵镇压，但是无奈接连败退，延续了400年的汉王朝。 即将走向终结。敌军是30万黄巾军，虽然大多是百姓，但是数量上非常有优势。哈哈哈哈，你这样一说，真是令人吃惊。 愤怒的百姓，真是可以震撼大地呀！哎呀，主公，现在的情况并不好笑啊。韩当，字义公，出身辽西郡，本是身份低微之人。孙家之主孙坚赏识他的才能，便让他加入了麾下。 黄巾起义爆发后，与孙坚共赴战场。他希望能用果敢勇猛的战斗辅助主君，平息动乱。这有什么？战斗不是以人数取胜，这些人根本不是我们的对手。难道你能以一己之力抵挡千万百姓？说起来容易，但是说过了。 就是大放厥词。陈普，你也不要如此较真。正因为在人数上不占优势，我们孙家才会挺身而出。我们要帮助势单力薄的官军镇压黄巾军，这也是为了守住汉室。记住，我们孙家是汉室的利刃。 现在正是我们完成这一职责的时刻，而且，我觉得这一战不会失败。何出此言？因为我们孙家猛将云集，程普、黄盖、韩当，我很期待你们的表现。哎呀呀！ 主公就是擅长鼓舞我们呐！真是的，既然话都说到这个地步，我们岂能不热血沸腾？你们总是这样，看来又要由老夫来负责提高士气了。哎呀，程普大人，不要如此争强好胜啊！据说。 董卓已经在广宗布阵，似乎有50000官军。董卓，是那个在凉州扬名天下的人吧？好，先去与他会合吧。
听闻董卓就是个人面兽心的家伙，孙坚大人切不可掉以轻心呐。好，我一定会牢记在心。我们出发，黄盖，鼓舞士气吧。好啊，崛起吧，江东孙家的将士们，我们要成为猛兽的尖牙，彻底撕碎敌人。哎呀，这场战役比想象中的还要重要，但是这或许是个引人注目的大好机会。敌人的首领叫张角是吧，只要击败他就能让大家也记住我了吧。不过黄盖或程普大人或许会击败他呀，他们比我要引人注目啊。算了，我就用我自己的方式为主公而战吧。主公请看，黄巾军的部队正好能在正式开战前做个热身，我们走，将敌人杀个片甲不留。与我们黄巾军作对一定会受到天谴，就像现在这样。你们是不是想阻挠黄巾军？那就来和力大无穷、跑得飞快的周仓决一胜负吧！这下糟糕了，我还是快点逃吧。哎呀呀，总算到了。那么董卓在哪里呢？你们是什么人？孙文台率兵将1000前来参战。你就是那个什么江东之虎啊，你们随便找个地方歇着就行了。不，那个，我们也希望能尽快参战。没这个必要，现在只要观察情况就行了。你说什么？为什么要那样？你们是笨蛋吗？想想黄巾大军有多少人，我们这点兵力，怎么可能打得赢啊？我们可是官军，有人作乱，我们就用更多的兵力碾压过去。在朝廷注意到之前，随便打发时间就行了。那如果朝廷没有注意到呢？那时也有那时的办法。如果你们实在手痒，那就随便吧。到别处去打打散兵、游泳什么的。不过，
可别给我惹麻烦呐。遵命，我们这就去镇压这一带的黄巾军。哎呀，感觉好麻烦呐。董卓究竟在想什么呀？不过他的话也不无道理，就算对手并非正式的军队，军力的差距也不容小觑。不，董卓应该有着另一种看法，不损耗自己的士兵，对各地的战事置之不理，这样下去会出现怎样的结果呢？很有可能毁掉当今天下和汉室，只剩下董卓毫发无损。哎呀，难道他……那就是人面兽心的董卓的目的吗？真恶毒啊。主公，我们怎能对那样的家伙坐视不管？不，现在还无法定论，而且他的表态也不是毫无作用，就让我们利用他吧。一边与敌方士兵战斗，一边将其引诱到董卓面前，一旦他想留存的士兵陷入险境，他也不得不出来战斗。如此一来，他的阵地就成为了主战场，我们则趁机击败黄巾领袖张角。原来如此，看来有胜算啊。不过这样一来，感觉孙坚大人比董卓更像恶人呐。什么？那样才恰到好处吧。看来这下有热闹瞧了。敌将已被我击败。韩当，如你所愿，这次你真是引人注目，平时就该少发牢骚，多行动。小娜，什么人？黄巾军，我是韩义公。不对，向你们自报家门也没什么用。那么放马过来吧，不然我就要去击败张角了。我们要引出黄巾军，首先要做的就是彻底击溃眼前的敌人。哎呀！哎呀！哎呀！敌军的目标应该就是此地，英雄们，加强守卫！哎呀！哎呀！遭遇董卓，我则趁此机会击败张角。
原来还有人与我想法一致啊。你们是什么人？见董卓不肯行动，就诱使敌人攻击董卓。不错，此举确实能够推动战局。我也来协助你等，引诱黄巾军之事就交给我吧。多谢了。不过你是什么人？我名为曹孟德，来此的理由与你等相同。哦，是你呀、啊！你的名字老夫早有耳闻。你们也该自报家门才对吧？失礼了，在下孙文台。哦，我们也听说过你的名号呢，传说中的江东之虎啊。主公，遇到有趣的对手啊。听闻孙家世代尚武，让我等见识一下吧。不负众望，努力奋战吧。你等暂且返回董卓身边报告情况，他应该很快便会调兵遣将，记得先做好镇压黄巾军的准备再去。我明白了，曹操大人，谢谢你的提议。怎么，这就回来了？黄巾军的情况如何？是这样的，董卓大人，大事不好了，黄巾军正在向我方行进。黄巾那些人打过来了？可恶，那就没办法了，都听好，前进。战局终于开始推进了，看来曹操大人一切顺利。各位不要错过这个机会，为击败张角，全军奔赴敌方大本营。慢等，我会好好表现。镇压黄巾军的首领张角，展示一下我们的力量吧。看啊，这就是皇天赐予的奇迹，现身吧。什么？怎么突然出现了士兵？到底是怎么回事？欢迎光临，今后也请您多多关照。
非常感谢。迅速镇压起义，我来协助各位吧。赢了，陛下可以放心了。官当，如你所愿。敌军那里收走一半，自顾不了走后，浏阳以及邺城以标注为基地，应该进行严密调查。Yeah!
吗？这个祭器和那些士兵毫无关系。确定，打乱敌人的阵脚，瓦解其斗志。竟然会全军覆没，我实在撑不下去了，撤退！真手艺高强，我赢了。陛下可以放心了。太谢谢了，谢谢您没有抛弃我们不管。邺城的祭器没事吧？本座创造的士兵竟然消失了，遭到了破坏。韩义工，蒙工完成任务了。蒙工会被逼得走投无路，我是错判了黄巾军的实力。军中根本没什么了不起的，坐骑打垮他们。不是人了，是真将到来。是，我们再走着瞧吧。现在只能撤退了。只是越来越远了，真是九死一生。阁下出现得太及时了。赢了，这下可以放心了。今后要继续努力，成为军中楷模。喂，快点交出所有东西，不然我们就要硬抢了。来人，来人救救我。军中难以实现我的志向，我要脱离黄巾军，追随这位大人。我居然会死在这种地方，想再大闹一场。本大爷竟会输给这种家伙。
我们，这份恩情毕生难忘。赢了，这下可以放心了。天已死，皇天当立，凡夫俗子们，见证皇天的奇迹吧！无法正常战斗，随便是谁都好，快去给我杀了张角！前进，让敌人领教一下我军有多强大吧。目标已经确定，打乱敌人的阵脚，瓦解其斗志。现在再怎么挣扎也是于事无补，大家上去彻底铲除苍天的猛兽吧。人间出了什么事？不知元君临来，或许还有功。现在只能放弃这里了，张角大人，我相信您的力量。要是被冲破，我们将军就危险了。幸好你及时赶到。赢了，下可以放心了。今后要继续努力，成为军统。哼，只身冲出的人真是不可战胜。快去，我铲平了他们。那是孙坚大人的部队，他们向前冲得太远了，追住阵吧。仇，就等着受死吧！赢了，这下可以放心了。百姓扰乱世间，谁会向你投降啊？相信上天奇迹的我，要战斗到最后一刻。这就是上天级人工将军的力量。好了，暗中殿下谁才是本尊吧。真是遗憾，我是冒牌的，你根本无法看穿本尊是谁。
冲破。不，趁势继续进军吧。这下可以放心了。后要继续努力，协助苍天之人根本不是我们的对手。看好了，这就是张角大人传授的完美布阵。敌军向着我们赶来了，正面而来真是愚蠢至极。哦，阵布的确实不错，但毕竟是百姓所为，总会露出破绽。加强防御吧，绝不能让他们靠近。一边降低我方损失，一边迎击，再次阻止敌人。我的防守和坚固的寒绝对无法撼动。加强防御，我能活下来就还有救。竟然战败于此，张角大人，抱歉，多谢您的忙。已经冲破了敌阵，必须要感谢援军的帮助啊。赢了，这下可以放心了。不了这群黄巾军，不过是蝼蚁之辈，不知进退。你早已落入我的掌中，就等着被我的陷阱戏弄。置之不理，并非上策。我的命运要终结于此了。上天兄长，我获得上天的庇佑。您可真是肆意妄为，我的计划全都被你给毁了。停了，这下可以放心了。本当，如你所愿，这次你真是引人注目，平时就该少发牢骚，多行动。就是张角吧，不好意思，我要讨伐你立功。
苍天之下的愚蠢野兽，妄想击败天命所归的本座吗？如今汉王朝就是逆贼横行的魔窟，那些欺压百姓、滥用权势的恶行，难道汝等不知吗？苍天已死，黄天当立，请听黄天的声音吧。战斗的精髓就是占领要地，我们却把敌人的据点武器竟然遭到了破坏，如此无法发挥全力了。现在就要击溃敌人的要塞，本座的力量正在逐渐消失，又有几期遭到了破坏吗？此地的攻防会左右战局，几期竟然全都遭到了破坏，我的力量之源，天之下的野兽，由于同袍受难的世间，天绝不会坐视不理。击败了统领黄巾军的张角，朝廷就是这种命运啊。哎呀，总算是胜利了。兵闻捉速，未度巧之久也。找准时机迅速行动，取得了效果呀。孙坚大人，您的用兵作战确实厉害。我们成功了，主公。这下各地的战乱也平息了，但愿真的能如此轻而易举。难道您还有什么担心的事情吗？张角所言不虚，正是不顾百姓死活的朝廷弊政导致了此次战乱，如果这一点没有变化，战火仍会继续蔓延。董卓应该也是看透了这一点，所以才这样行动。汉室充斥着内忧外患啊！你们记住，战事绝不会轻易结束。那样的话，就只能战斗了。如果要打持久战，我也能稍微展现一下身手了吧？说得好啊，韩当。老夫当然也不会屈居人后。孙家尚武，要向天下展现实力，既然时代趋向战乱，这就合乎道理。接下来必须为今后的事情做好打算，不过现在还是先庆祝此次的胜利吧。说的没错，程普，各位的表现都可圈可点啊。由于官军等的武力镇压，太平道教祖张角与世长辞。至此，黄巾起义落下了帷幕。
然而，世间的战火并未就此平息。在都城洛阳，石常氏等宦官与外戚集团展开了争斗。支持外戚的袁绍等人冲入宫中，斩杀了石常氏。趁此混乱之机，西凉豪族董卓进入了洛阳。董卓挟持天子，自封为太尉，独掌大权，极尽暴虐之能事。诸侯对此状况感到了强烈的危机。卓果然背叛了汉室，正如主公推断的那样，还不如当时直接斩杀了他呢。话说回来，我们现在要逃离洛阳，董卓的手下正在到处胡作非为，在受到牵连之前，最好赶快逃吧。主公，我们已经收下镇压黄巾军的赏赐，没必要继续留在洛阳了。但是没想到董卓竟会到此地步。不，应该说这本来就不无可能。他一直在凉州与西边的其他民族交战，他的实力应该都得益于此。如果无法阻止他的淫威，只会导致国家灭亡。话虽如此，但是我们目前兵力太少，必须先返回长沙与余下的兵马会合。说的也是。哦，想不到在此相会，巧遇啊。您是，曹操啊？哦，曹操大人也在洛阳啊，大家都平安无事就好。是野兽召我前来的，说是共享酒池肉林之宴。野兽？难道是？自然是董卓。啊，果然。曹操大人，你要与他为伍吗？丈夫在世，怎能听命于野兽？但是董卓军军力极强，正面与之作战恐怕难以将其扳倒。那么方法就只有一个。只有一个，那是什么方法呢？孙坚大人，您注意到了吗？从气势上看，曹操准备手刃董卓。我明白了，他是觉得酒席比战场更有胜算。真的吗？不对，问主公也没用。确实是有勇无谋啊。不过他为何如此盼着铲除董卓呢？曹操应该也有自己的目标吧。让他死于此地实在可惜，而且在黄巾起义时我们还欠他一个人情。哦，主公，难道我们走？我们也要潜入洛阳，援护曹操。事成则已，万一刺杀失败，也能为他打开退路。我就知道会变成这样。主公之令怎可不从？不过，
曹操的手下应该会惊慌失措吧。哎呀，偶尔来次这样的战斗也不错，在离开洛阳之前最后痛快的大战一场吧。董卓所在的宫殿有张辽在，看来曹操应该已经身在其中了。小心！这个叫董卓的人会成为新的天子吗？这里有没有可疑之？时刻都要保持警惕。是，小的回去转告其他丁少。
哦，出门作诗的你，非常感谢。非常感谢。老虎的肉食还挺难抓的，有没有人能帮忙把肉食送来啊？哦，太谢谢了，那就劳烦您了。啊，是肉食，太谢谢了，这下老虎不用饿肚子了。对了，洛阳也有老虎，而且似乎一直处在烦躁状态，如果您方便请帮忙把这个送去，这样老虎应该就能听您的话了。
过去曾做过不少坏事，不过最终因为膝盖负伤而归隐。那时的伤口常常隐隐作痛，你可不可以帮我找点药来？太谢谢了，伤口疼得厉害，请尽快帮忙找到药。哦，这个应该很管用。作为谢礼，我可以告诉你一件好事。洛阳有个特别容易侵入的地方，我过去也常从那里潜入。我过去的同伴或许就在附近，如果你遇到问题，可以去问他。不大适合我，但是既然要做，就绝不能让任何人通过。就在这前方，曹操应该也在那里。且慢，孙坚大人，对面似乎有人来了。是孙坚啊，你在这里做什么？可恶，快点追，不许放跑曹操，给我抓住他，把他五马分。看来失败了呀，不过活着就好。我们已经确保了退路，只要从这里直接逃向外面就好。原来如此，江东之虎，我欠你一个人情。别客气，只不过是回报你之前的帮助而已。好了，快走吧。主公，我们也快走吧。嗯，是啊，我们也不必留在洛阳了，快点离开这里，直接返回长沙吧。哼，跑掉了，蝼蚁之辈，迟早叫你倒在我的脚下。算回到长沙了，还是自己的家最踏实呀。洛阳那场动乱简直像在做梦一样。辛苦各位了，都是我一时兴起，让各位也深陷险境。这点小事何足挂齿，老夫还挺兴奋的呢。那么孙坚大人，要立刻向洛阳进军吗？不，现在还不是时候，
就算我单独起兵，也无法扳倒董卓。但是机会迟早会来，迟早会出现反董卓的军队。现在只需一边观察诸侯动向，一边练兵。原来如此，老夫明白了。对了，主公，您要不要先去休息一下？少主他们应该正在等您，尤其是公主，她似乎正在找主公呢。那个淘气的孩子肯定又要找我切磋武艺。好，那么我就去见见上香吧。你们去把伯符、仲谋和周瑜叫来，我要和他们商议一下今后的事情。好，老夫知道了。韩当，你来了。听说在洛阳遇上了大麻烦。确实。不过，我们早就习惯主公乱来了。哼，真不愧是孙家的老将啊。对了，我有件事想要问你。留守家园有多么重要，我是能够理解的。但是我也已经不是小孩子了，我希望在战场上为父亲战斗。这样想对父亲而言是累赘吗？你呢？你对我的话怎么想？我有什么看法其实并不重要，不过我有一件事想告诉你，即使是父子也应该直抒己见，不必通过语言就能传达的事情并不多。如果一直保持沉默，就会变成像我一样不显眼。不不，韩当的攻击可显眼得很啊，这可比任何话语都更有说服力呢。你对战功的渴求，关键时刻的勇气，这些全都已经成了大家的榜样。正因为你是这样的人，父亲才会如此信赖你。哎呀，您这样说真是太让我高兴了。我也会帮您说一说的，但是最后还请您亲口向主公传达。我知道了，谢谢你，韩当。出事了，韩当将军。出什么事了？怎么如此慌张？一封落款是渤海太守袁绍的檄文发了出来，上面说奸贼董卓罪不可恕，有志之人速速齐聚洛阳诛杀奸贼。原来如此，我知道了，主公真是厉害，早就料到事情会变成这样。对了，有件重要的事情忘记说了，主公正在找您，请您立刻过去吧，一定要实现刚才的诺言哦。我知道了，我这就去准备。孙坚大人，听说袁绍发出了檄文。我也听说了，这下诸侯应该会动身去讨伐董卓了。此战当然不能少了我们，我们要再次赶赴洛阳，铲除董卓，誓要化作汉室的利刃，彻底终结他的淫威。好啊，这一时刻终于到来了。毕竟之前已经遇上了那样的事，我们总不能半途而废呀。现在正是向天下展现孙家英勇的时机。
我们也要一起去。父亲，战斗就要拉开帷幕了吗？那我也要和父亲一起驰骋沙场。父亲，我也想与您共同战斗。父亲，这次我也要一起去。我阅历尚浅，但也是孙家臣子，愿意尽力。真是值得托付啊，主公。是啊，你们说的都很好。我要倾尽孙家的全部力量参加此战，定要亲手取下逆臣董卓的首级。好，那我们就直奔洛阳吧。不，一鼓作气冲到洛阳有些太远了，必须找个地方安营扎寨。不过要选择哪里做野营地点呢？如果距离洛阳太近，就会被董卓发现，但太远的话，又会在战斗前消耗兵将们的体力。关于这一点我已经考虑过了，扎营之地设置在麦城附近比较妥当，我这就开始安排。这件事就交给周瑜了。那么我们出发吧，用我们尖锐的猛虎之牙咬向董卓的颈项。联盟军真的能团结一致吗？联盟军的盟主袁绍大人比何进可靠多了。袁绍大人的檄文好像是出自曹操大人之手。袁绍大人发出了反董卓檄文，真是有胆识。联盟军真的能团结一致吗？反董卓联盟啊，我一直在等这样的组织呢。联盟军的盟主袁绍大人比何进可靠多了。袁绍大人的檄文好像是出自曹操大人之手。董卓联盟啊，我一直在等这样的组织呢。为国家排忧解难才是我们士兵的任务。袁绍大人的檄文好像是出自曹操大人之手。反董卓联盟啊，我一直在等这样的组织呢。袁绍大人的檄文好像是出自曹操大人之手。为国家排忧解难才是我们士兵的任务。
反董卓联盟啊，我一直在等这样的组织呢。袁绍大人的檄文好像是出自曹操大人之手，为国家排忧解难才是我们士兵的任务。反董卓联盟啊，我一直在等这样的组织呢。时间到了，打到这么多猎物应该够吃了，狩猎就到此为止吧。孙坚大人，您怎么了？我只是有些事情想思考一下。程普，你如何看待当今的天下？怎么突然这样问啊？如今汉室腐朽衰败，继张角之后又出现了董卓，就算铲除了董卓，恐怕又会出现其他人吧。这样一来，天下就真的沦为乱世了。到了那时，世代尚武的孙家又该何去何从呢？为了让百姓和后代都能过上安稳的日子，我们到底该如何前进？我希望能继续作为汉室的利刃，守护如今的天下。但是如果这个心愿无法实现，我们就要亲手为打造崭新的时代而战。这一点必须事先做好心理准备。程普，到了那时，你还会一如既往地支持我吗？老夫定会竭力而为。您这就见外了，主公。聊这种话的时候，怎么能少得了我们呢？那个，就是，您也不要忘了我韩义公啊。你们，啊，那就全靠你们了。听到他们的话了吗，周瑜？要建立新的时代，我们也必须思考其中的含义。父亲心中的新的时代。父亲，
我会好好表现。各位忧心天下的诸侯，感谢你们聚集而来。把持朝政的十常侍已灭，汉室荣光本该重新普照天下，但是如今又有新的乌云笼罩了汉室。董卓趁着之前的动乱进入洛阳，控制住了陛下，极尽残暴之势。现在正是歼灭奸臣董卓、重整朝廷纲纪之时。响应我名门袁绍的檄文而来的各位英杰，让我们亲手为天下带来太平吧。初次见面，我名叫刘宣德。为了拯救受董卓暴政折磨的百姓，我们兄弟三人特来参战。哦，你们不是官军啊。我是孙文台，还请多多赐教。我们早已听闻了孙家诸位的威名，就让我们共同讨伐董卓，为天下带来安宁吧。啊，我也这样想。刘备，这个名字似曾相识。在镇压黄巾军时立下战功的镇压军中，曾出现过刘备这个名字。哦，想起来了，这次也敢来参战，看来你们也是汉室的忠臣啊。不敢当，想到受苦的百姓怎能袖手旁观？我们只是打算为百姓的安宁跃进绵力而已。为了百姓，这个想法真好。失礼，阁下是？我是孙坚之女，孙尚香，这次与家父一起参战。什么？像您这样的女性也？我说，想为天下拨乱反正的念头，应该无关男女吧？失礼了。您所言极是，孙尚香大人。请别那么拘谨，就让我们一起努力吧，刘玄德大人。兄长，我们该出发了。我们不是要去痛打董卓那家伙吗？啊，云长、翼德，说的没错。孙家的诸位，我们先告辞了。自从洛阳一别，真是久未重会了。当时承蒙相助，曹某再次致谢。哈哈哈，不要放在心上，我不是说了吗？只是在回报黄巾之战时欠下的人情。但是，你为何为了铲除董卓如此拼命？哼，要而言之，算是为了明日之天下吧。你等也在思考此事吧？讨伐董卓之后，将来又当如何？罢了，当前形势之下不宜多谈。诸位江东勇士，不要在意我说的话。怎么了？找我这个反董卓联盟的盟主袁本初有事吗？
没事还来找我，真是失礼。那就赶快回到自己的岗位，去击败董卓吧。听好了，此次战斗，你们的兵粮由我袁公路负责管理。你平时不是以江东之虎自居吗？那就好好表现吧，不要浪费了口粮。齐聚联盟军的勇士们，我们要攻入洛阳，彻底铲除董卓。让你终生难忘。怎样？见识一下吧。人之之虎，鬼之之乌合之众，我这就来将其彻底击溃。受不了，实力还不止如此。将军，还挺有点本事，再次撤退吧。卓金撤退了，感谢援军的帮助。赢了，这下放心了。打起精神来。附近的部落有位博学多才的学者，听说他拒绝为官，隐居在此。他一定也不愿看到董卓的暴政，或许能为我们指点一二。赢了，这下可以放心了。
天交出来吧。山贼来了！这位大人，求您救救我吧！谢谢。怎么，您正在找学者吗？我没见过这样的人。您真是我的救命恩人。什么？您正在找学者？非常遗憾，我没见过这样的人，真抱歉，帮不上您的忙。就把钱交出来吧。山贼来了！这位大人，求您救救我吧。谢谢。怎么，您正在找学者吗？说来，我曾见过看似学者的人，他刚刚向着南边走去了。救命恩人。什么，您正在找学者？刚刚我还见到了一位学者风范的男性，他似乎向着黄河河畔走去了。哼，无能之辈都聚到一起去了，休想越过泗水关和虎牢关。信了。找老夫有何贵干？哼，为了击倒董卓，想让老夫帮忙指点一二？老夫不过是背弃了乱世的卑鄙小人，没有像你这样的真挚之心。不过老夫还是随你走一趟洛阳吧，或许能够帮上什么忙。受到军粮之前，我绝不能倒下。休想将军粮运至洋人城，绝不会让你们穿过此地。竟不能完成自己的任务，真令人不敢。
放心了，哦，你已经打通了输送部队的进军路线，老子真是没有看错人啊！放心了，韩当，救命啊！董卓军袭击了村子，还抢走了我们的口粮。
里已被我韩义公夺取。这里已被我韩义公夺取。这就将你们打回去。一定要突破此地，为击溃董卓军前进。明明是我再次设伏，居然会被打了回去。进了，联盟军也就能攻到泗水关了。只要有我华雄在，谁都休想上前一步。联盟军，你们来了！佣兵部队，从城墙上瞄准射击吧。竟然将我击败，联盟军真是迷惑人啊！试一下，您就是传闻中从董卓军手上救了村子的，可不可以也请您来帮帮我们？村子附近似乎有董卓军出没，我们想要尽快赶回去，但路上或许会遇到贼寇，可不可以请您将我们送回村子？啊，您愿意一起来吗？那我们也会努力不给您拖后腿的。这下可以放心了。哦，你战斗起来真是英勇无比呀！
有战斗，在这里加强守备。我要把碍眼的地方全都铲平，都精神点，跟我来。全都铲平，都精神点，跟我来。总算能顺利到达村子了，真不知该怎样谢谢您才好。真想和你这样的人并肩作战，我们会在这里招募愿意加入联盟军的人。行了，这下可以放心了。表现我会记住的。夺取，这里无名小卒，你倒下的太快了。赤兔是真的。快
快跑！跑啊！这不是让人送死吗？只要穿过虎牢关，洛阳就近在咫尺。这支鬼神吕布守在这里。该死的敌军，你们不配占领那里，真碍眼！我军去攻克那个据点吧。机不可失，全面进攻！我军的气势锐不可当，速战速决吧！向那里进攻，我们来接管。各位，前进！休想攻破虎牢关！从城墙发动攻击，向联盟军扫而攻吧！这座城寨里放着兵粮和资材，兄长，我们不妨以火计发动攻击。原来如此，好主意啊，云长。只要烧光兵粮，敌军的士气就会下降。补给库着火了，再这样下去，军粮就……拼上一身武艺，死守虎牢关。来，我张文远一决胜负吧！我哪想到你，冲吧！目标就是那个据点，各位，进军吧！真是武艺高强，虽说是敌人，但还是让人佩服。哪里跑？牢门被打开了，怀疑这是怎么回事？你有一手的吗？记住的，赢了，这下可以放心了。Hey!
郑元孙守卫森严，但可以用这件兵器冲破，冲车前进。正门前设置了栅栏，阻拦了冲车的前进路线。敌军应该没想到我们会从这边进攻。快去教训董卓军的家伙们吧。他不是应该镇守在洋人城吗？我们已经对董卓忍无可忍，让我们也一起参战吧。休想继续攻入攻城，你们全都我死在这里吧。董卓军使用兵器，不过我也有办法应对，就派出工作兵吧，这样就能阻止敌军的部分兵器了。据点已被联盟军压制，后方支援部队全军覆没。不会援军来了吗？这群家伙到底在干什么呀？你是孙坚的？可恶，一个个口口声声说是为了汉室，连自己的欲望都不敢直视，只知道喊什么忠义，愚蠢至极，无聊透顶。说我愚蠢也太过分了吧。董卓，我也有自己的私欲，那就是守护对我关照有加的主公和孙家人，有这样的想法也不为过吧。为此我会竭尽所能。可恶，烦死了，我才不管你们想要什么呢。谁敢阻碍我的欲望都是死路一条，我要把你们打得面目全非。都是碍眼的苍蝇，我这就把你拍下来。区区洛阳就送给你们了，快点退往长安。我们已经击破逆贼董卓，并夺回了洛阳，联盟军大获全胜，大家庆祝胜利吧。未能斩杀董卓呀，实在抱歉，孙坚大人，我们差一点就能抓住他了，没能做个了断，真是让人遗憾。算了，这样也不错吧，毕竟已经从他手里夺回了洛阳，这场战斗是我们大获全胜，对吧，主公？大家已经做得很好了。干得漂亮，全体，你的表现很突出啊。不，
还是多亏了兄长和其他人，我只是拼命追随在大家身后而已。全兄还挺谦虚的嘛。主公和各位将领也看到诸位的表现了，孙策，再也没人会把你们当小孩子看待了。是啊，周瑜，但是我们还没有赶上我们的父辈啊，我们一定要变得更强，努力与父辈并驾齐驱。无论开始有多不可靠，他们这些年轻人都会踏上迅速成长的道路。你程普这样说分量就是不一样啊，满怀期待地见证他们的成长吧。将仇报的家伙，想要杀自己的义父吗？义父？哼，笑话！你的性命马上就要被我了结了。好狡猾的女人，原来这些都是你捣的鬼。葬在这里，便宜这蠢材了。从此之后，我要走我自己的路。袁绍为盟主的反董卓联盟军战胜了董卓军，联盟解散后，诸侯各自返回了蜀地。另一方面，逃往长安的董卓遭到吕布背叛，丢掉了性命。在天下混乱不堪之时，各地群雄纷纷开始了行动，最先崭露头角的是出身名门袁家的袁绍与袁术，二人展开了激烈的交锋，矛盾日趋激化，诸侯也各自选择了支持对象，划分为两大阵营。但是即使处于相同阵营，人们也有着各自的心思，为了实现自己的野心，诸侯们即将展开行动。奸臣董卓已经倒下，这样天下就能暂且平静下来了吧。辛苦你了，孙坚，你的骁勇善战我也有所耳闻。
是。不过，吕布居然会背叛董卓呀，感觉有些扫兴啊。我原本打算亲手讨伐董卓呀。对了，孙坚，我找你来不为其他，只是想和你谈一谈今后的事情。如今董卓已死，联盟军就要解散了，但是返回各地的诸侯似乎有些不安分，如果对此坐视不管，就会不断出现类似董卓的人，藐视皇帝，对天下为所欲为，尤其是像袁术那种对我心怀不满的人。因此，假如，不对，是万一，万一我和袁术开战，那时希望你能站在我袁本初这边，我可以保证这对你绝无坏处。孙坚大人，袁绍怎么说？他说让我在关键时刻为他做事，也就是邀请我加入他的麾下。什么？袁绍那家伙到底在盘算些什么？当然是为了接下来的纷争。董卓引发的动乱唤醒了各地群雄，大家都意识到了凭武力便可得天下，自然就想要依靠击败了董卓的我们。原来如此，过于惹人注目也不太好啊。不过父亲，我们应该不会追随袁绍吧？我拒绝了他的邀请，毕竟我们没必要涉足袁家的纷争。先不说这个了，玉玺该如何处置，我想听听大家的意见。您是说那个呀？真是捡了个大麻烦回来。玉玺有那么重要吗？昔日夏王大禹曾收集青铜打造为九鼎，这是王权的象征，也被历代王朝代代传承。但到了秦朝，九鼎便遗失了，其后用来取而代之的就是这玉玺。就是说，持有玉玺之人便是天命所归的王者，拥有统帅天下的资格。那么既然玉玺落入了父亲手中，父亲，太危险了。万一父亲持有玉玺之事被天下人得知，说不定会被烙上反贼的烙印。这不是很好吗？前帝，拿着玉玺的父亲不正是天命所归吗？既然如此，父亲直接夺取天下不就好了吗？兄长，这也太乱来了。侧兄只是随口一说吧。切，你们两个怎么回事啊？把玉玺交到他人手上才最危险吧？谁知道对方会做出什么事情来？这倒也是，很难保证不会再出现董卓这样的人。看来最好还是先由我来保管吧。虽然会有危险，但是不失为良策。我明白了，大家就先别想着玉玺的事了。好了，战斗已经结束了，我们也该返回长沙了。回去之后我要去见袁术，听说他有事找我。我才刚刚见过袁绍，这个局面真是诡异呀。但是
主公如此引人注目，就会被袁绍和袁术盯上吧。不过自己追随的主公如此耀眼，感觉也很不错啊。